美股彻底杀疯了，纳斯达克指数单日暴涨2.7%，直接创下5月以来的最大涨幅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全靠 AI 续命。谷歌这回真的赢麻了，凭借最新的 Gemini 3模型，股价历史上首次收盘突破$300大关，单日大涨超过6%。特斯拉也不甘示弱，马斯克刚透露 AI 芯片进展，华尔街分析师就高喊必须持有，股价直接飙升7%。再加上市场压住美联储12月会降息，比特币也趁势反弹，重新站上了$88,000的高位。但是千万别只看热闹，减肥药巨头诺和诺德今天惨遭血洗，因为阿尔茨海默症新药实验失败，股价盘前一度暴跌10%。更吓人的是，大空头原型迈克尔伯里关掉了对冲基金，转头就在网上开喷，说现在的 AI 泡沫简直就是当年互联网泡沫的翻版。一边是科技巨头的狂欢，一边是大佬的泡沫警告。在这个疯狂的周一，你是选择贪婪的冲进去，还是恐惧的观望？关注我，带你看透资本游戏的真相。